像离开别人的人不能被原谅，可是我们这些被抛弃的人不一定要一直只能在过去啊。真的我不想再对你的事情一无所知了，我们可不可以给彼此的机会重新认识对方呢？你好，我叫张振阳。你好，我叫徐新奎。三立都会台30频道每周六晚上10点再说一次，我愿意。